20年哈，甚至30年的一个花器。那这个花器是我这些年来哈，因为我的好朋友他啊是一个，我常常介绍到他是一个画家，然后把他彩绘用他画画的技巧画在这个陶盘上啊，那有很多的好姻缘，我们可以互相的做一些互相的做一些就是欣赏彼此的作品啊。那但是呢，有时候把这些古老的花器跟现在的花器结合在一起啊，然后每次我把这两个花器放在一起欣赏的时候，或这个花器我单独在欣赏它的时候呢，我都会想到从朋友的身边呢，想到他生命非常美好的情操跟风范啊。所以我想人到了一个年龄之后啊，就很希望能为自己的生命留下一点点不同的生命的一个风范啊。像我慢慢的就感觉出，我记得郑时延先生曾经说过呢，他的母亲告诉他说呢，人要活得有情操才好啊。那我也希望就是说，我自己的这一生啊，借由花的熏习或借由佛法的熏习，让这一生呢也要活得有情操啊。那愿此香花遍满十方，供养三宝，护法龙天，普熏众生，共入佛智，阿弥陀佛。护持中华印经协会，邮政划拨户名中华印经协会，划拨账号1965848219658482，银行账号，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，账号012-001-194-788012-001-194-788。护持印证经书、佛书、经幡、结缘品。接下来请收看慈悲法语。常见词汇解释二，方便与智慧。一，佛果是后果方便与智慧双运相融而得成。大乘的说法，则是说透过悲心与空性，或透过世俗菩提心与圣意菩提心而得成。二，金刚乘的方便与智慧，指的是升起次第与圆满次第。一，根据噶举派的说法，方便特别指的是方便道，即那罗六法。而智慧指的则是解脱道，即大手印的实修。二，根据大圆满，
智慧是本境的见地，以及在当下了悟正悟心的立断修持。而方便则是任运现前的禅修，以及能使垢染和执着耗尽的顿超修持。透过这样的修持，便可一生证得宏光身。升起与圆满。一，升起次第指的是善的心智造作，而圆满次第是安住在自心无造作的状态中。二，升起次第的精髓在于静观或圣观，意指将色相、声音和念头视为本尊、咒语和智慧。本尊，此乃行者的守护尊，护卫行者修持的护法神，也是正悟的向导。佛果，指不住轮回或涅槃的圆满证悟，以断除一切浮障，具足了如实见到万法本性的智慧，如所有智，以及遍及一切处的智慧，尽所有智。见到初地的成就，从轮回中解脱和证悟实相的真谛。法性，现象与心的固有本质。法轮，转法轮，更明确地说，就是佛陀所给予的系列教法，共有三转法轮，是释迦牟尼佛一生中所开示的法教。金刚乘，指以果位为道用的修持，等同于密咒。阿赖耶，字面意义为万物的基础，是心以及清净与不净现象的基础。认证了佛性或法身，此即一切清净现象的基础。另外，以阿赖耶的无明分的状态而言，它亦指二元心的中性状态，尚未被本觉所怀有，因而是轮回体验的基础。律典，是阐释规矩伦理、戒律和道德行持的佛陀法教，是所有佛法修持的基础，有在家戒，也有出家戒。持明者，持有明示智慧者，指持有或拥有明咒的人。另一定义为持有甚深方便道者，也就是熟知本尊、咒语和大乐三者之智慧。持金刚，指对成就上师的尊称，以及觉醒证悟的境界。
失身法，字面为断除之意，断除四魔和我执。珍贵人生，人生宝，此乃由八种闲暇与十种圆满所构成。马头明王，密续本尊，是阿弥陀佛的愤怒尊。密咒，某种特定的象征声音，所传达的是本尊的本性，能达到净化和了悟。密咒主要有三种：密眼咒、明咒和陀罗尼咒。镜像、景观，金刚乘中，视环境为佛净土，视自我与他人为本尊，视声响为咒语，视思想为本质之展现的观点。密续，也可以是指整个金刚乘的所有国法。欲界，此处的众生受欲望所生的心理苦痛，以及对物质实体的执着所折磨烦扰。本初法身佛普贤王如来，普贤，永远贤善者。智慧与方便，智慧即是理解、知晓或是无力，特别是指了悟无我的智慧；方便则是能带来证悟的方法或技巧。无学道，就近道，完全体现且圆满证悟的境界。善根善行，升起一刻出离心、悲心或信心，现在或过去生所做之善行。菩提心，以及觉醒心、证悟的心态。菩提心，为利益一切有情众生而誓愿获得证悟之祈愿。欢喜地，菩萨实地的处地，从轮回中解脱且了悟实相的真谛。附录：常见词汇解释三。极乐世界，无量光佛刹土，阿弥陀佛国。行者可透过结合清净的信心、具足的福德以及专一决心三者，投生此净土。余且将听闻学习的内容化为亲身体验，资两道是形成解脱之旅的基础，其中包含累积能回向给解脱成就的广大福德资粮。闻思修，一，闻意指为净除无明愚痴和邪见，而领受口诀教授，学习经论。
思，意指透过对所学习内容的仔细思维而根除疑惑和误解。三，修，意指在个人切身经验中运用教法而获得直接的洞见。增益，增上修持，主要是指对前进心与悲心的培养。优婆塞，净世难，佛教徒在家居士，受五戒的约束，禁止杀生、偷窃、欺骗、不正当的性行为，以及使人熏醉的酒。藏文同义字为己念，意指善德的追求者。细论，造作，心智所构建的一切，非自心本性本来具有的概念虚构。禅修串习，在大圆满与大手印修习的脉络中，禅修就是在上师为我们直指出我们的佛性之后，逐渐去习惯或是维持这个认识。在文思修的脉络中，禅修意味着将教法内化为个人体验，然后透过实修逐渐习惯教法。严朗的嘉华秋阳，莲师的亲近弟子之一，透过马头明王的修持而得到大成就。据说他持戒最为清净，嘉华秋阳的字意为胜利者之圣音。护法神，誓言保护守护佛陀教法及其追随者的非人护法。护法也可以是世间护法，善良轮回众生，或智慧护法，诸佛菩萨的化身。摩罗，对佛法行者而言，摩罗象征一个人的我执和被世间八法所拘。烟供，将面粉与进食圣物掺和，燃烧后所产生的烟。禅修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时以此烟来做供养，可滋养中阴的一生身及恶鬼道众生。一生身必须从烟供中汲取所需食物。如何投生？一，若念着白光，你将投生为地狱道众生。二，念着红光，你将投生为恶鬼。三，若进入黑光之中，便会投生为畜生道众生。四，而进入黄光时，则会投生为人类。五，若念着绿光，便会投生为天人或是阿修罗。在那个时刻，你必须记住六道有情所受的苦，不要念着这些光芒中的任何一者。
中阴行事可以轻易改变方向。因此，如果你可以保持正念觉察，并且升起想要投生极乐世界佛净土的深切渴求，那么无疑地，你将会投生到那里。空行法教阅读笔记，莲花生大士示现各种不同的身貌与形式，用无修之修的方式，持守着从声闻界到持名者密乘界的各种世界。他传下九乘次第的见道，是显出见修合一，见需自高地见，而修得由低渐增。因莲师以证悟究竟片之，他以菩提心珍爱一切众生更胜于己。即身是化身佛觉者的莲师所说有关修道的一切教言，皆由依喜错家佛母所记下。认识台湾燃灯功德会，本会以宣扬佛陀燃灯功德为宗旨，意在激发众生的菩提心。佛陀的正法宛如一盏带给众生温暖的明灯，除了推广点灯供灯，并凝聚人人燃灯的一念善缘，唤起人们心灵深处的那份光明。功德会主要以推广点灯供灯，提供社会大众一处燃心灯发善愿的平台。成立至今，国际百万菩提心灯海内外供点36,767,314盏，国际佛前供水海内外供18,032,215杯。希望借由燃灯供佛的善心善行与善德，普为天下生命燃起慈悲真理平等无争的光明。此外，为了培育传递正法之炬的优秀僧伽青年，本会已积极护持国内外各大佛教学府，无论南传、汉传、藏传等各语系正信佛教学院，皆为本会护持之对象。同时，在社福方面，本会将投入国内偏远地区学童的就学基金及生活资助，以及海外急难救助，如2015年的尼泊尔赈灾，本会皆积极投入救援，让慈悲的信念无远弗届地触及全世界。而为改善国内街友及贫户生活，本会并向各地素食餐厅购买餐盒，或在国内各地成立随缘素食餐厅，免费供应饮食，爱心素食免费便当。自2014年1月1日起至2010年4月30日中午止，海内外免费结缘173,3488份便当，宣导吃素的意义，传扬人间慈爱温暖。此外，还有辅导街友就业，重新适应社会。近年来，也加入慈悲关怀老人、老弱病苦关怀，亲至安养院或老人之家担任志工服务。自2015年6月16日起，
至2010年4月23日中午止，海内外共1889场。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举办八关斋戒暨佛法开示，恭请上果下慈法师主法，日期1月3日星期一，时间上午9点开始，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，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落二段20号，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398986866039898686866，宜兰大悲观音道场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高雄生命书坊举办传授八关斋戒，礼拜88佛弘明宝忏，念佛绕佛护身暨甘露施食，恭请湛生法师主法，日期1月15日星期六上午8点半，地点高雄生命书坊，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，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。0722123230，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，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，敬请佩戴口罩，现场备有免费消灾超荐牌位，欢迎提早填写。自归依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伤心自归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自归依僧，当愿众生同离大众，一切无沐浴时思维，愿一切有情的迷惑染污完全净除。当我洗净自己时，我正涤除他们的染污啊！所以这个身体是代表众生，在洗澡的时候，像我都念浴佛偈啊，我已经灌木诸如来这个比较熟，净智庄严功德啊，污浊众生离尘垢，通证如来净法身。然后那洗澡也是个功德，不离开菩提心啊。而且你这样在念的时候，就有一些众生就超度了啊，因为你的念头不断的不断的不断的升起大悲心，再加上你念咒语，那个咒才不可思议了啊，你要念什么都没关系。所以我们在洗澡的时候，所有的友情这些污染痛苦洗掉了啊，当我水一淋下去的时候，他们的痛苦通通没有了。所以你洗澡的变成一种菩提心的资粮，变成功德